与你的相想与你的什么海誓山盟，可是我第一个字就忘了。想与你的海誓山盟，蜜语甜言。好 ，almost， 他错。啊，过去。经典，经典，经典。哦哦哦。哎，这也是前奏经典的。前奏，这个一定听就知道了。我们今天讲到那个前奏，对不对？就这一首就经典了，而且是用 keyboard 去假装上小。你说你爱了不该爱的人，你的心中满是伤痕。你说你犯了不该犯的错，心中满是悔恨。你说你怎么的苦，找不到可以伤心的人。你说你感到万分沮丧，甚至开始怀疑人生。何必在意那一点点温存？要知道，伤心总是难免的，在每一个梦醒时分。有些事情你现在不必问，有些人你永远不必等。好，恭喜3000在入袋，6000比负1000。下面一道题目：星转成全。这怎么唱不会？我都是第一句，我第一句就很烂，我怎么会站第一个？我会唱。要不要换边？从那边开始。不为了勉强，可笑的尊严。可以啦，这首会。所有的悲伤留在分手那天。未必永远才算爱的完全。哎呦。一个人的成全，包括三个人的纠结。我对你付出的青春，这么多年换来了一句谢谢你的成全。前面歌你唱哪一句？成全了我的碧海蓝天。来喽。与你的啊！哒哒哒哒，还是死完了，我死了。8秒的时间可以思考。来喽。碧海蓝天，与你的想与你的什么海誓山盟？可是我第一个字就忘了。想与你的海誓山盟，蜜语甜言。好 ，almost， 他错。啊，过去 ，almost。哦，你全身性的，全身的。有，很凉，很凉爽。你很会喷呢。哎，还有等很久了，你在喷农药，休息很久了。哦，枪管还在冒烟。哎，对哦。哎，怎么唱这句？他好可惜，差一点点。他许你的海誓山盟，蜜语甜言。而且我好像唱过这首歌的 cover 啊，是我忘记，可惜了。啊，付2000对6000。